釜山必搭的天空胶囊列车告诉你2点避免搭到阴间列车的方法。第一点，购票乘车方向，列车行驶方向为尾浦、青沙浦来回行驶。网络上查到的资讯90%以上都是说尾浦靠海，青沙浦靠山，所以要买尾浦出发的票，造成尾浦出发的票超难抢。但实际搭乘才知道，青沙浦出发的列车就只是隔一条轨道而已。当然，基于第2点的避雷事项，还是需要提早购票。第2点，搭乘时间，我们是购买下午2点的车票，一路排队排到4点才上车，从本来的好天气变成大阴天。气愤之余，上网查一下，才发现前几天有人从下午3点排到6点，变成妥妥的阴间列车。网络上也有不少列车延迟的案例，因此劝告天空胶囊列车请放在当天行程的前几站，越早越好。你永远不能确定你需要等多久。欢迎到 YouTube 欣赏完整影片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